据中国新闻网12月23日，2024年全国硕士研究生招生考试初试正式开考。据教育部消息，初试时间为2023年12月23日至24日，考试时间超过3小时会有使用画板等。特殊要求的考试科目在12月25日进行。据教育部统计，2024年全国硕士研究生考试报名人数为438万，这一数据引发广泛热议。近年来，考研报名人数持续增加。教育部数据显示，2021年和2022年的考研报名人数分别为377万人和457万人，2023年增至474万人，创下新高。而2024年考研报名人数有所回落，较上一年减少36万人，系3年来首次下降。有教育专家分析表示，考研报名人数的下降趋势早有苗头可循。以辽宁省考研报名人数为例，2022年考研报名人数突破15万，而在2023年考研报名人数下降为14.8万。据教育部消息，积石山6.2级地震发生后，甘肃、青海两省教育部门召开排查和调度协调工作会议，启动紧急预案，确保2024年硕士研究生考试工作顺利进行。